Hello， 我是40加的夏琳老师。今天想跟姐妹们聊一个平时大家可能会觉得羞于启齿，但却是女性上年纪后普遍会遇到的一个问题，那就是漏尿。作为一个40加的博主，那我的粉丝绝大部分也都是40岁以上的姐姐。她们平时除了跟我交流如何变得更美、更健康之外，也会跟我分享她们的日常生活。那经常就有姐妹跟我提到，打喷嚏、咳嗽或者是运动的时候有轻微漏尿，不仅失误过的难受，还总担心有味道，或者是被人发现之后尴尬失态，变得情绪紧张。确实我们女性生育或者身体机能衰退会导致盆底肌松弛，这是无法避免的。大家千万不要有心理负担。现在市场上也有一些非常专业贴心的产品，可以帮助大家解决尴尬。比如乐护仪的这款专业吸水巾，那很多刚开始出现漏尿情况的姐妹，第一反应是用卫生巾，很多都不知道有吸水巾这个东西。那用过卫生巾的姐妹都知道，卫生巾容易漏还闷，这是因为经血相对于尿液流动性要慢很多。那我给大家用乐护仪吸水巾和卫生巾做一下对比在吸水能力上，大家可以看到乐护仪吸水巾吸收速度更快，而且不会反渗，表面依然是干爽的。这是因为它用的是高分子吸水芯，表层采用吸尿专用3D 蜂窝速干纹，吸后速干，不闷不黏腻，还清新去味。你看它这个厚度和卫生巾一样纤薄，只有0.2厘米。别看薄薄一片，特别能吸水，干爽纤薄，用起来特别的舒服。那我手上这款乐护仪瞬吸无感吸水巾，它是苏菲同公司出品的，专门为女性护理设计的，贴心的缓解姐妹们的漏尿烦恼，让你无论是在工作中还是运动旅行，都能够轻松的做自己。有需要的姐妹或者家里的妈妈有漏尿烦恼的，都可以试试它。我是夏琳，关注我，一起更美更健康。